人生第一次花2万块钱体验9小时头等舱，能发生多少奇事儿？到了机场，首先是有自己的值机柜台，前面就俩人，根本不用早来机场排队。然后就是到休息室休息，前台小姐姐还特意提醒我，在那边比较远，过去大概得20分钟，再延迟12点半。好的，谢谢。休息室的自助餐里找到了陈震老师同款牛肉面，旁边还有这个号码牌。不知道干嘛的，先拿着。哎，您好，我想点那个炸酱面是怎么点？那有服务员吗？没有。没有，这是写的，但是您说的纸啊，不用拿这个是吗？拿着吧，10号6号，就是他响的时候我来拿是吧？对好嘞，谢谢。果茶、老婆饼、苹果脆、苏打饼干、矿泉水、水果果切，知道的是头等舱休息室，不知道的以为是来一份机场店。把此前拿到的便宜矿泉水换成犄角旮旯里名贵的依云矿泉水，居然还有泡面，不拿不是中国人。此刻爱的号码牌响了，拿到了这碗地地道道地的老北京炸酱面。您还真别说，这炸酱面真不错，能看出来我吃下去之后面相都变了，挤眉弄眼的表情纹又多了10条。休息室居然还有自己的厕所，不用走下楼。更震惊的是，可以在前台约车送我们到登机口。这无门小敞篷，速度虽然只有1迈，但确实心情是自由自在。因为我朋友身体不太舒服，先去了趟医务室。我第一次知道机场有医务室能买药，重新踏上去登机口的征程。抵达之后也是完全不排队，直接登机。登机的时候1个人都没有，并且会受到3个空姐的同时欢迎。你好，欢迎上机。这个热情下降了。来 seat tour 一下，紧接着空姐拖鞋就拆好了，让我可以换。看别的旅客把鞋塞这儿，我也如法炮制。热毛巾也递上来了。这头等舱空间不大，小装置不少，阅读灯，打开这个小暗门，充电的插耳机的电视遥控一应俱全。桌上还送了个洗漱包，生活用品欧舒丹润肤乳，好清新的柠檬草香啊！长得像海南黄辣椒的眼霜，便携牙刷，可以假装大哥大的便携梳子，一个较为劣质的眼罩，我带他睡了一觉，满脸汗。此刻空姐再次提供服务了。您尝什么饮料？橙汁香槟红灯笼。红灯笼是什么？红灯笼是番茄汁、苹果汁和苏打水调配的。那个，谢谢。味道诡异到我大脑宕机了2秒，只憋出了3个字：难喝，有一种在喝化学方程式的感觉，很工业。然后空姐又提供服务，选午饭和晚饭。我一直以为餐都是固定的，没想到还能选。我午饭选了北京烤鸭，晚饭选了菠菜奶油面配番茄汁儿，这都不是最厉害的，配的饮品我选了红酒。红酒的话，我们今天是龙和一个就新非常的一个酒，到时候给您试一下，然后你哪款看您比较适合。盖着我的小被儿，美准备入睡。这个座椅居然是腰靠都可以调节了。起飞之后没多久，还能水视频，啥也不耽误，做消息也在回看。后来发现网很慢哈，堪比2G 时代。铺餐巾、放饭，头等舱空姐真的好忙啊，一个活接一个活。品酒，第1款红酒酸甜口的，第2款有一点西班牙胡椒的那种味道，感觉下饭正合适。这一边喝红酒一边吃坚果，一边看拉拉烂的含金量谁懂啊？第1道菜鹅肝有点腥，第2道一个大虾，好吃很 Q 弹，居然还有自选面包，沙拉猪肉灵魂柚子汁，难吃但不影响，全吃完了。主菜北京烤鸭，太香了，就是饼有点凉了。我这个大馋丫头全吃完了。还好吃完了，因为这是我这10天欧洲旅行里吃的最香的一顿。吃完美美看电影，中间还有自助的小零食、水果，厕所也是，水乳、牙刷都有，居然还有香水。因为你爽身份。晚饭菠菜卷来了，通过这个惊讶小人的鼻孔嘴巴倒了点胡椒出来，难吃的我1秒钟换了80个表情。但是幸运的事发生了，服务员人太好了，看我那个菠菜卷没怎么动，多了碗牛肉面，人太好了。牛肉面配辣椒酱的含金量谁懂？这一趟行程下来真的神清气爽，下了飞机一点不累，飞机上睡得超级香，因为服务好，心情也很愉悦。这头等舱花的钱真值啊！但是回程的商务舱真的差很远，这个电视按一下要反应15秒，飞机也是没有 WiFi 的，餐也不好吃。于是我问了乘务员，从北京飞过来的时候，那个飞机是有 WiFi 的，是能正常上网聊天的那种。然后这个飞机不是没有吗？我想知道决定这个有 WiFi 和没 WiFi 的点是什么，下次选飞机的时候注意一下。您飞过来也是国航吗？对，也是国航。但是国航的话，现在只有空客350有。OK， 国内的我也问了一下，是350、777、738国产大飞机这几个有。我还有个好奇的点，于是又发问了。而且我可以再问一下，就是这个飞机的机型跟餐饮有关系吗？就跟餐的质量有关系吗？就是因为我们北京飞丹麦的时候还有烤鸭，没关系，那个烤鸭是北京自导配的，然后咱们这个菜是罗马这边上的。哦，明白。发育就是里面配。还得是从美食多的地方出发，餐饮能好点。白人饭此生不想再碰了。但回程的服务还是非常好的，完全挑不出毛病，给空乘小姐姐满分。